你知道他是谁？因为为招。违戒令者，无人能管。我们为了当年的真相，蛰伏在健康城。10年前的少年毒，已经成了朕最倚重的人。我只相信，就说今次人财娱乐。你骗我来月落，就是为了抓我师傅。他是唯一可能知道当年真相。是你逼的。月落沉渊，应当昭雪。王败寇。我会为月落战至最后一刻，令月落远离战争，重回安宁。情深意重，流水天条，不过就是各归各位，各安天命。纵使前路危险，我也要走下去。